扔掉的南瓜地竟然是一味天然止咳药，不知道回答。我是中医姚晓东。南瓜吃完南瓜地呢不要直接扔，它可是一味宝贵的中草药，很多医院和中医馆都回收它来制药。在《本草纲目》中记载南瓜地呢性味归肝肺两经，有解毒练疮、排痰安胎的作用。媒体上呢常常用它来治疗咽喉肿痛。如果你经常咳嗽，咳出的痰呢又黄又黏，还口干口苦，嗓子肿痛，这多是肺热引起的。可以用南瓜地1个搭配3克的甘草一起煮水喝，每天喝1次，清热解毒，润肺止咳。正在咳嗽的大伙喝起来吧。